当我们积极治疗睡眠呼吸中止症或者打鼾，同时也会让他的性功能更好，让他的生活更美满。所以呢，那我们怎么知道男生自己觉得白天虽然睡得很饱，睡得很久，可是白天还是很嗜睡？这时候呢，你就要有一点警觉了。最重要就是我们的女伴们、床伴们一定要帮忙听你的先生或是你的男人是不是有打鼾，一定要督促他、鼓励他到医院或者是到相关的场所去做医院的睡眠检查，或者是居家型的睡眠检查，找出问题跟严重度。我们会睡眠技师或者是医生会提供你专业的意见，怎么样的选择治疗是最棒的。我想积极改善，它不是一个正常的现象，它是一个病。